哼，那可能自己有事儿呗，自己有事儿有时候打不了。其实他很多人自己是能打上去的，知道呗？但是人家比较忙。嗯，这把这个穿也就很完美。刚好1分钟可以碰到这个 F4。什么意思？可是很难，为什么往中路靠呢？那像这种的话，这下路肯定是没有机会的，对不对？然后的话，我们回家补装备，补完装备直接往中路也回家了，所以说直接往上路靠。当我上去5级，对面才3级，他们最多自己憋灰啊，憋灰啊，5级的憋灰啊，打一波啊！看拉克斯，推线把他越了，推线把他越了，推线。躺一下牛头。哎，早知道直接大走了，就是大招我能跑的，但我看他第一时间大招没大到我，可能，哈哈。看行吧，这一波杰斯拿到这个大头的话，他对线会稍微舒服一点。很难下去了，直接走啊！前期的主要输出什么？这英雄靠技能打伤害力，199不回了，回个。碰到应该能杀，有的话先往中路靠。你看哪我能杀的？
不闪了，应该死了。这波交闪，我被他反手 Q 一下，我就死了。给他挂魅惑，他没机会放技能的。啊！别拉托，我想鼓，可能要过来了。啊，第一时间不拉托，这小鼓打完了都。鼓打洞，好难受啊！套脚福袋，算了。这空牌的灯牌，这九点就睡的入团卡。等龙万，等龙万。这哥们可能看我没交技能啊。你在这个中路，你有机会，你先把线清完，你再去支援。你没发现你经济很低吗？这个好伤好高啊，兄弟！英雄真的好超模啊，前中期根本打不了啊，他上单也厉害，打野也厉害。
怎么在二团也能被抓？不是，哥们，你他妈在对面二塔死的，你点我！我，给我让个位置呀，很难的。挺钩子呀，兄弟！后面砍他一个大过来。后面砍他一个大过来，我都不知道你怎么死的。我可能会被抢，我感觉会被抢。妈，打着打着就不打了，我他妈三千血，我哪打得动啊？真的无语啊。不是，他妈三千血打着打着全跑出去了。我卡了。哎，我不是。哎，我真的不理解你们。你妈，这个龙剩三千滴血，你们他妈一个个全跑出去打人去了。这个三千滴血的龙，我一个人能打得动吗？啊，长点脑子行不行？你要打龙，肯定就我跟他拼成。你留我一个人在龙坑里面，有病一样。那死角没地方走位了，不是，这你闪现，这你都敢闪现向前，兄弟啊！我操，还没死啊！牛逼！
那你都没破掉，兄弟。干嘛呀？什么东西呀？老板，你的炮就对准凯兰打，你把他那个盾破掉，他就死了。贼跳，兄弟！你先拆一路嘛，先拆一路再去打嘛，双龙不都有了？3000斩杀线，你拿什么跟我抢啊？右边有人啊，给个视野呗。草地旁有个人，拉克斯去哪了？拉克斯刚往这边走了。可能要放大的，等会儿，那可以打。无解，不是无解，你得会找机会呀。你如果去无脑上的话，肯定。